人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3扣5一个，昨天3个啊。下一个。那你这个最后的上面。肉蛋堡，新出锅的，新出锅肉蛋堡。东北的这些物价，这就可以了。这一个利润1半以上就可以了。感谢关注啊，感谢点赞啊。没有啊？有，来几个？一个就好。好，等会儿要过了吗？至于放假了，明年年后开业。对，那你们是？我们1个多月是没事儿的。微信收看3点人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肉蛋堡，新出锅的，新出锅肉蛋堡。肉蛋堡，新出锅的，有来几个？来什么味的？酱香的吧？然后再酱香的啊。豆浆也跟着一起泡了吗？没有豆浆的没有。哦，冰的。这样。旁边那家有。微信收看10点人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肉蛋堡，新出锅的，肉蛋堡有好的，一个来什么味儿的？一个来什么味儿的？大的。热的，新出锅的，3块5。微信收看3点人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没有了，只有蛋堡。然后。